老公，我想吃那个肥牛拌面，老公。哎呀，这个肉红彤彤的，你笑什么？没事，笑你有文化。芝麻酱加花生酱等于香。我先看都有什么，蒜、芝麻、辣椒、调米椒、葱。哇，好香啊！我怎么觉得有点少啊？你看放碗里还没到半碗。三份面，这么大碗，你可真是吃界的拼命三郎。你可是巴巴吃，你喂我一个。我不管了，我先偷吃一块。油又炸多了，你别巴巴了，浪费油，油多贵呀油。哎呀妈呀，这玩意儿。你爱不爱我了？夜夜难熬，夜夜熬。哇！开饭了，开饭了！滚滚滚滚！老公，你又干啥呢？我拔点蒜，你吃腻了是吧？给我也拔俩。你都干99%了，1%就别挑了。喝饮料呢。哎呀妈呀，这个戏不行，哈喇子堵住了。感谢老公。妈，我慢点吃，没人跟你抢。你当我不饿吗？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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